Hello，你好，我叫 Lina，今天跟你分享一个快速止咳嗽的秘方。就是当你感冒咳嗽很厉害的时候，你又不想去看医生，也不想吃中药或者西药之类的，怎么办呢？像我现在是住在美国的 Wisconsin， 这里的天气变化非常的大，就是昨天还是夏天，今天可能就进入冬天，所以呢，家里的老人小孩抵抗力比较弱一点的身体是很难抵抗得了这种天气变化的。有时候也不是很严重，就是有点小感冒，就是流鼻涕啊或者咳嗽啊，这样子的话你也没必要去看医生的，你就是因为一旦感冒了，肯定需要有一定的时间去治愈的嘛，去疗愈的嘛，所以呢，如果家里有些什么食材很方便，几分钟就可以煲来喝一下的话，这样是不是很好又方便呢？我是用了这个方法已经很多年了，就是所以今天想跟你分享一下。像我儿子他是前天感冒了，前天他就是说喉咙疼，然后昨天他就咳嗽的特别厉害，呃，他也知道我肯定要煲点什么给他喝，但是白天呢他就不喝，他就说不要，因为他14岁了嘛，就是青少年，他不喝我也没办法，我就没有煲，我就一直冷着，然后直到晚上呢，他一直咳，就是几乎是不间断的咳，一直晚上到10点钟，我都快睡着了，他还在咳，就是说，然后我就实在是忍不住了，我说，妈妈给你煲点水，等你喝完就可以，就才能睡好觉，好吧？然后他可能是咳了一天了，他也实在是忍不了了，所以他说好，然后我就煲食材呢非常的简单，一喝完我就只花了几分钟。一喝完大概几分钟他就入睡了，一个晚上都非常的安静，我非常的安静的睡了一个晚上，直到今天早上我也没有听到他咳嗽，然后就上学去了。昨天晚上如果他不喝的话，我真的很担心他今天上不了学，因为你在学校里不停的咳，别人老师也怕，是不是？别人也怕，因为这确实是感冒了嘛，是不是？非常的焦虑了，作为妈妈是不是你看着干着急的那种心态，是不是？像昨天我就真的是一直忍着，因为我知道我煲了他也不喝，他从小我就这样子煲给他喝的，我儿子是很健康的一个孩子，他很少感冒，一旦有什么小感冒呢，我都不会让他吃药的，我就会让他吃一些清淡的食物，然后呢，煲那个生姜跟那个生姜大蒜水，然后加一点点糖，这个也是他感冒的时候我经常煲给他喝的。当然要看什么症状呢？如果是他干咳的话，你就不要煲那个生姜水，因为这样会让他咳得更厉害。但昨天呢，他就是干咳嘛，所以呢，我就知道我要煲另外一种给他喝，他不喝，他一整天他都不要，因为他知道不好喝嘛，是不是？然后一直到晚上呢，他实在忍不住了，他就说 yes， 然后我煲完，我只花了几分钟就煲好了，非常的简单。如果你家里有这些食材的话，真的是经常储备起来非常的方便。第一个就是这个陈皮，大家一看就知道了，这个陈皮是真的是个宝来的。我也是当我儿子小时候感冒的时候，那个医生开的中药，你如果仔细观察一下，你就知道，只要是感冒中药里面，他们都会包含这个东西，这个陈皮，老陈皮，越老越好。这个陈皮就是冬天的时候，我们吃橘子的时候，吃完不要，其实是小橘子了，就是很小个的那种叫橘子，应该不是叫橙子，叫小橘子。吃完之后不要扔掉，然后把它干起来，干了之后呢，把它储存起来，永远不会坏的这个东西。然后呢，另外一个是山楂，山楂也其实很容易买到了，是不是？山楂的话，它有就是通便的作用嘛，排毒嘛。其实通便就是排毒嘛。我们感冒了，肯定是身体里面有一些就是毒素没排出来，或者上厕所上不出来的。像我是看到我儿子上厕所，他那个厕所是冲不干净的，那个时候呢，说明他的大便是排不干净的，里面有湿气很重，所以呢，我就加了点这个，然后再加点冰糖就可以了。因为你不加冰糖的话，那个味道是很难喝的。
肯定是。特别孩子的话，他们是不愿意喝的。就这3个东西特别的简单，只要煲1-2分钟就可以了。所以，我是用了很多年了，真的是非常的见效。所以今天就想分享出来，希望这个方法能够帮到更多的人，也，改善你感冒症状。这就是我今天想分享的，视频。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请给我点个赞，好吧？谢谢。